等级的哇！ 人怎么一直歪歪人家？ 不能断尾。呀，你一直被丽花太太盖台，听不到你。不能断尾。 快捷键磨刀真的很方便，不用都不用收武器。
right.全胖。奈张珠哦，你追加新的斗技大会任务六等了，他该不会是杀一只升一等吧？对啊，我要把那个，好，我把那个调大一下。Party 的音乐。音量，我要怎么调？调你的。等一下哦，你有办法用那个吗？我实在听不太到你声音。
啊，屁脚没有打炫彩造型。炫彩造型是什么？精彩啊！什么东西的炫彩啊？我还缺。还切了吗？那什么 low？ 你说 low 吗？对啊 ，low 有炫彩造型，有啊，建模的、啊，建模，先这个要先打是不是？快没了是不是？快19号，下下礼拜二哦，还是下礼拜下下礼拜一？反正最好这周末这周把它打完。知道我的 load and loading， 先打炫彩造型是不是？都行啊。什么炫彩造型？我的铁刀神威差一个骨头哎、欸，不知道什么骨头。你什么纵横骨是不是？好像是要任务拿的。我那时候看 wiki， 好像要什么 M 三的任务。记忆拼图，炫彩造型，塔罗牌是不是？是什么东西的？是世界大赛那个吗？没有啊，就是积分啊。妹，你在干嘛？金牌啊。哦，有这种东西啊。你只要一个金牌就送。一个种类以上金牌送建模，啊，两个种类以上金牌就是建模的炫彩都有。哦，所以阿福跟不，所以下棋跟那个都要双修就对了。对啊，或是你那个加弹性，或是那个加下棋没有吧？下棋有，就是要下棋跟峡谷各一个吧，或是扭曲丛林，没有吧？弹性跟基本积分啊，没有下集有。哎，所以小孩子要找我排你。好啦，那干脆凑五个去打积分就好了。我差三场就九十分啊。那你找我来掉分的、啊？干，你是来掉分的、哦，你不是来加分的、哦。好。你以为他是来 seat 吗？我觉得你他妈来 school 的、啊，没有啊？那个什么下棋是另外给企鹅，那是不一样的。下棋是企鹅，对，他是战争英雄剑，无刚就对啊，无。这么二的吗？打一场，走。好，战旗已经关了、啊。那我继续破一下主线好了。猛牛龙。哎，开阵！我只差两场。你有推荐用什么护食吗？你现在就随便带啊，带个攻击或什么的吧。现在就先随便用。对啊，因为你还没配装啊，护食用的是个技能。哦。前往月城。瑞文，
Draven。那个辛德拉人，这个二杀四造型，长得还蛮一般。那就战争英雄啊，战争英雄我长得没有特别好看的感觉，不过武器长得还蛮炫的。哇，雷欧娜，我操！冰牙龙，哪里去？牛嘞，我牛嘞。可爱，怎么找不到牛？捕获龙，小鱼人，没。我拿剑魔好好打，就让你用。你要尿尿？你要大的。上周的步骤加五个，肯定是必讲的。什么干？我怎么躺着中枪？妈的，我根本没接麦呀！嗯，金龙，你这边要开打？我。我这边鸡毛声音是从屁响的喇叭传出来的，是不是？是的。然后我想说，我已经把我的喇叭接到电脑去了。今天打了一炮。我刚刚带屁响打他的 M 啊，冲到一半啊，我现在在陪小阿打 Rank。等我一场吧。等我一到两场。我快可以拿到建模改造型。两一等开干，组织。一等应该一等可以干啊？为什么一等不能干？干啊！哇干，巫师任务没了，我没打、欸。一端场就要一等开干、啊。刘文没来。最好他就这样断线，最好了。四个应该是够了。四个人人头啊，他只要没动，我们啊，干他动了。走走。闪现。等下。蜘蛛两等更下，他被按住了。我不知道他会不会两等更下。
你就要两人，你就要两人来干雷欧娜啊，他没闪啊。看起来都没有想，为什么不来？那没闪现的东西，到底是为什么？Double game，你不知道他干嘛？不要相信他比较好，我觉得你他妈自己来比。他完全是不理队友的那一种。
他还变大，哇，他还变回来，干什么病？他还小破几康呢？我觉得那蒙哥会去猜眼。这碎片捡起来，捡不要不要的。拜托，左一神哎、欸！肯定是轻松屌虐。哎、欸，有人哦！没有在那里面，算了。但跟一个笨蛋有点打不下去。他一直被抓，你在干嘛？要玩积木吗？你是不是快去了？哇！好，你在玩，过去找你。有人吗？有人过来找我吗？没人，没人，没人。
这几个是中邪啊！怎么刚飞射的头是我？是吗？我是不知道啦。是啊，我只知道这群人刚刚丢搞嘞，一直往我身上贴。哇，你是不是要去啦？哇，一堆人来抓我！把他们要拿你 shut down。